新世界 Money 大自由，大家好，我是庆怡，我们要带您前进英浪太强、投资人好晃的世界。我们看到这个美国联准会主席鲍尔，他就说了，那么接下来这个升息可能速度会是更快，这样的一个超鹰的言论一出来，我们看到包括了美股、台股都受到影响哦。那么台股今天是继续震荡整理，那么幸好呢，在这个尾盘的时候是几乎是收在平盘哈。但很多投资人在问了，有这么多的不确定因素，包括我们怎么台股变成外资的提款机，到升息这里面很多的猫腻，我们今天一次解答大家的疑问。好，马上来看到一连串最新的消息。那么就是联准会的主席现在变得超鹰派哦，他说不排除升息两码，一次升息0.5%，这速度这么快，对股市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那么另外来看，这更加的不寻常了，哇，大家看傻了，东方航空的机头就这样朝下直坠了7500公尺哈。那么中国专家也说，目前看到了飞机资料四个字。极不正常，我们待会有独家的内幕消息。好，另外来看到这个抢救的行动，包括了大陆的刘鹤、王勇都到现场指挥善后，那么现场的情况并不好，持续在救援当中，习近平也震怒。那另外来看到是乌克兰有最新的都市传说，现在有出现了一位神秘的阿嬷，他很好心，会招呼很多俄军来吃馅饼，就一吃大家就提前去天堂了。好，马上来介绍我们现场的来宾，这边是我们的财经专家世聪哥，欢迎。亲好，大家好。好，财经专家惠珍，欢迎。青怡好，大家好。好，我们前空军飞行教官于教官，欢迎。青怡好，大家好。总体经济学家吴老师，欢迎。青怡好，大家好。好，我们财工分析师永年哥，欢迎。青怡好，大家观众好。马上来关心今天的谈股论金。好，永年哥，我们一起来看哈，这个昨天大家听到这个鲍尔讲的话，大家又说哇，怎么又是超鹰派，又开始这个鹰浪越来越强的感觉哈？因为才刚刚升息这个一码，我们台湾央行也跟进哈，我们都知道会升息，今年至少再六次，明年会三次哈。但是他说不要以为现在升息一码没事喽，我下次就升息两码哈，0.5%给他升上去哈。哎，市场一度想说哇塞，他有什么新鲜的想法啊？吓了一大跳。其实没有新鲜的想法，只是呢，他以前表现的一副很淡定从容的样子，对不对？嗯、哦，就哎呀，这个通膨呢，小事情啦，啊、这个短暂的事情而已。对啊。结果半年多过去，快一年了，结果呢，通膨没有压，不但不是短暂的事情，看起来反而是一直在往上走。对，现在是看到总统拜登硬起来，讲话越来越硬，是？对。不是，他这个通膨的问题实在太严重了，你知道吗？之前是让大家安抚民心，那现在呢已经压不住了，那所以呢，他一定要强硬起来，让大家呢知道说，哎，我们不是没有办法压抑通膨的哦。OK， 好，不过大家感觉晃了一下，后来清醒后觉得，所以反正指数好像速度会快一点，没有说要升更多哈，市场就稍微放心了一下。对，好，我们来看美股的表现。OK。好，昨天晚上美国股市呢，其实是收小黑的哦。那跟我们今天台湾一样，那为什么会收小黑呢？其实很简单，你大家去看四大指数都面临到一模一样的问题。不管是道琼 S&P 五百指数，或者是这个 Nasdaq 以及费城半导体指数，在连续大反弹了4天之后，全部都碰到季线压力了。那碰到季线压力，本来就涨幅这么大了，本来就应该休息一下，又碰到压力，所以合理的休息哦。其实不管有没有这个鲍尔的这次的言论，那其实都是一次合理的休息，所以呢也不用太过于担心。那可是呢，万一出现了一种情况的话，那可能就要担心一下了哈。就是呢，今天晚上收长黑，如果今天晚上收长黑的话，那就要紧张一下了哦，因为呢，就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技术性的整理而已了。OK， 好，所以今天不能收长黑。目前看起来，你觉得都还是正常现象？都还是正常。台股也差不多底部是短底落底了。对，台股其实也是一样哈。大家看一下台股，那台股呢，今天呢是开低走高，那成交量缩得很小，有没有看到？对。昨天前天这两昨天跟今天的这两天的成交量都缩到了这个2700亿以下。对。那么成交量为什么会缩那么小？大家呢这个有一点在观望的味道哈。那最主要呢，现在我们要观察是什么重点？在于说乌克兰情势呢已经钝化了。大家觉得已经打了快一个月了哈，就这个消息呢，除非有非常重大的消息，否则的话对这个盘面的影响是有限的。那所以现在已经重回技术面来主导，可以重新回来认真看技术面。哎，对，终于以前只能看普丁面，现在看技术面，没错、还要看泽伦斯基的面哈。OK，好，那么这个月线呢，我们再守一天就好了。对，再守一天就有机会来挑战17800点。这个跳空缺口为什么呢？因为呢，大家看昨天突破月线，那没有量，为什么没量？大家不敢追。那今天呢？
守住月线了，为什么还是没有量？对，因为大家会怕，还是怕，对，还是很怕，这个市场信心还没回来啊。那所以呢，可是呢，在技术面上来讲，这个明天再守住月线一天，那就有机会往上走。所以现在这边是可以进场的时间点。理论上来讲，我们看明天，好，明天能够再守一天的话，可以试试看。OK， 明天如果守的话就比较稳了啦，哎，转折向上哈，对，比较怕的人就是可以等到这个时候。是的，好，我们来看哈，我们今天是老师，我有问题要问你，是，我帮大家整理了一下哈，永年哥哈，股海里面这个中恒快40年老师哈，他说外资看似有几天在买台股哦，是，那是不是把逐渐的大买会慢慢买回来，台股就可以跌升反弹？那么第二个是台股收复月线了，投资人的信心回来了，资金会回来吗？那么再来就是升息，过去八次升。升息循环，台股是涨哦，最后是涨了43.57%这一次你怎么看？对 ，OK， 好，那我们先看这，从第一题开始回答哈。外资呢，最近的四个交易日里面有两个交易日是大买超的，一个是3月17号，一个是呢这个昨天哦，这个3月21号。那在尤其是在3月17号的时候买超448亿，有史以来的第四大买超啊。那其实应该是第三大，因为第一大买超那一次是。这个飞利浦呢，在做盘后交易，他大幅度的换股，就是把台积电的股份呢盘给别人哈。OK， 所以呢应该是第三大。那从这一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哈，就是说外资似乎呢已经开始要回头来买台股了啊，要回头来买台股。那之前呢哈，之前台股呢为什么会跌那么深？其实外资他们卖台股，其实也是不得已的啦。哦，我们也不能说人家卖台哈，哦嗯。那么他也是不得已的，因为什么呢？因为呢，他的基金的投资人要赎回啊，因为全世界的股市都在崩跌，那他要赎回，那赎回怎么办呢？他只好卖最好的股票，手上最多的股票，那是谁呢？台积电。哎，对，好，所以他只好卖这些股票。那现在呢？因为我一直在讲。外资卖台积电不是因为它不好，而是因为它太好。那这么好的股票，所以它卖过头了以后呢，它一定要再回补，所以我觉得有助于台股的反弹了，那台股呢收复月线啊，这个我刚刚已经讲了，明天再观察一天。对，这个投资人的信心回来没有？还没有，不然的成交量不会这么小。那可是呢，资金什么时候再回来？回流到台湾的股市呢？我觉得啦，如果站稳17900点，17900就是季线的位置，站稳了季线的话，那投资人大概就会回来了。OK， 好，我们用念力加持，好像快了。对，好，那最后这一个哈，我们可以看一下哈，这个呢就是呢，因为在过去的八次那个线太长了哈，我们只取最后一次的升息哈，就是在2015年。金融海啸过后，2015年这个美国正式的升息，大家看一下，这是周线图哈，它正式升息了以后呢，其实是跌了一段，先跌一段，然后就开始一路涨上去，一路涨上去，第二次升息也是一样，稍微掉一下再涨，那第三次升息也是一样，掉下去再涨，所以呢，每一次的升息几乎都是涨的，后来都是涨的，可是呢，我要在这边哈要跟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当这个过去的八次呢？每一次升息，接下来股市都是涨的。因为呢，升息的时候，通常了，它要升息的时候是怎么样？是经济景气的恢复的脚步已经非常的稳健，非常强劲的时候，它才会升息，免得呢对这个经济景气造成伤害。那这一次为什么要升息呢？而且呢，你看那个鲍尔的言论越来越鹰派，最主要是因为呢，通货膨胀太厉害，而不是经济景气很好。那记住，所以呢，这一次升息跟前八次是不一样的。那所以这一次还会不会再涨45%？这个恐怕要再观察一下。就是我们现在是为了对抗这个通膨啦，不是因为景气有这么好啦，是好，但我们继续来看哈。那目前哈，这个大家开始关心了。这个美国也跟联电招手说，要不要到这个美国来设厂啊？他要到美国设厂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建厂的成本会很高，比台湾高。第二个呢，人工的成本会比台湾高。第三个呢，就是人工工人的熟悉度，熟悉度没有台湾的好，所以呢。这三个问题在这里。那第四个呢，就是呢，现在因为全世界都在缺晶片，所以呢，美国才会邀这个联电过去设晶圆厂。可是呢，等到呢以后这个晶片荒疏解了以后，那么就它价格会下跌嘛？那下跌的话，那我比较担心，
因为联电呢，它的这个它的毛利率是比较低的，对，所以我比较担心它到时候会变成亏损，嗯，哦，所以这一点来讲的话，我觉得，哦，它去美国反而会变成亏损，对，有可能，哦，有可能成本更高，对，哦，相比呢，它这个去年的 EPS 啊，各方面二月份的营收表现都不错哈，哦，嗯，那它是做什么呢？它是做这个半导体设备耗材的，嗯，做钨啊、氮啊跟石墨这些加工领域，它在市占率是第一名的，在台湾市占率第一名的，嗯，那而且呢它今年呢两岸的资本支出呢上看16亿元，它往年大概一年大概平均就是5000万，对，没什么了不起，嗯，它这一次呢一口气增加30倍，可见呢它对于未来应该是非常看好的。那技术面上来讲的话，现在也是处于一个多头的位置， OK， 这档也整理很久，现在突破了，哎，对，嗯，也是，所以这个价位你觉得还 OK 吗？这个价位应该还可以了。那就主要因为现在的整个大盘的盘势还不是很稳定的状况之下，嗯，我觉得呢，你现在买任何的股票都要设一个停损点，嗯，哦，那什么样的停损点呢？月线跌破就退出 ，OK，啊，就是这样子，月线跌破就先退出再观望哈。好，下一档哈，台积电。那台积电呢？台积电获利情况，坦白说，才570、580，这都是很便宜的价格，才非常便宜哈，嗯，因为它现在的本益比呢，哈，预估的本益比。那大概是还19倍，那事实上一般来讲，外资呢给这个台积电的最低标的本益比是20倍，对，所以它已经超跌了哈。对，那为什么会超跌？特价大拍卖。对，现在有个问题就是说，现在呢，在之前呢，外资就一直调高它的平等，可是呢一直卖，有没有看到？一直在卖哈，一直在卖，所以大家就觉得它是不是玩两面手法？那其实哈，在2月24号之前，哈，嗯，确实有点这个味道，有点在玩这个两面手法的味道。可是呢，2月24号以后呢，因为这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了，好，结果呢开始大卖，嗯，它就大跌一段，哈，嗯，那刚才我讲过了，这个时候呢，外资卖是不得已的，哦，不得已，那只好卖最好的股票来换现金。那现在呢，已经开始有点回补的迹象了。在上个礼拜四的时候呢，已经开始回补了20000张了哈。那我们再看它接下来能不能继续好好的表现。所以这个价位是 OK 的。我觉得这个价位 OK 啊，就没有什么问题啊。特惠价台积电哈，没有错哈。来前传后哈，好，台股现在看见曙光了。我们怎么样选股里面找亮点哈？今天这个股市 KTV 带来这一首是梦寐以求。梦寐以求，哎，是啊 ，OK， 好，我相信呢，很多大家的梦寐以求跟我们都一样哈。嗯。别用那种眼光看我，我知道你在笑什么。涨停本事无法强求，你又何必偷笑心中。有人说买到妖股，那是我们梦寐以求，无奈何买妖股，今生无缘难相守。OK， 梦寐以求妖股啊！好，谢谢。真的是平常看完盘就在驻唱吧？啊，对。哪些梦寐以求的妖股？那个帽子刚刚今天忘记带来了，等一下帮你收了哈。Okay， 好 ，OK， 一个是华孚哈，我们现在选的股票都是比较低价的。为什么比较低价呢？因为在市场信心不足的时候，大家呢怕跌倒，对不对？怕摔下来。那你买太高价的股票呢，大家怕跌下来会摔得很痛。嗯，那低价股呢，离地面比较低，摔下去比较不痛，嗯哦，那所以呢，我们跟大家介绍这个低价股，那第一个是华孚，嗯，那华孚呢，它是做那个铝镁的铸铁的哈，铸压的，嗯，OK， 它现在呢，它的车用的营收已经占了80%了，然后出口给 Tesla 中控台的这个镁铝呢合金的金属架，而且它公司呢规划在新建马鞍山的2厂，预计呢第二季开始动工，年底就可以完工了哈，那么。我一直在跟大家讲，今年的一个重点就车用电子，嗯，车用的设备，因为呢，今年的这个不管是汽车啦或电动车，它的产能呢一定会比去年大幅度的增加，所以呢，车用的这一块呢可以值得特别的注意，尤其是它的这个量价关系，还有它的技术面呢，现在已经开始有转强的迹象了，哦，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联电，联电，联电其实跟台积电的意思是一样的，哦，你看一下，这个2月24号，那不是很担心它吗？啊，可以买吗？哦，
他去美国设厂的话，我比较担心他。对，他不去设厂的话，我就没什么好担心他的。不去设厂比较好。对，哦，其实你可以看啊，他也是一样，超跌到了49.5了。那个时候呢，他的这个预估的本益比呢，其实只剩下了大概差不多7倍、8倍而已，那个非常低。那现在呢，他已经站上这个短期的移动均线，站上月线了。那么看起来，月线呢也马上随时呢就要开始这个由负反转正了哈，那可以形成多头排列，短期移动均线形成多头排列呢，这档股票呢应该要还给他一个公道了。OK， 好，还联电公道，好是啊，再过来呢是尽量不要碰的股票，这边是不要碰的，哎，尽量。不是不要碰了，我们等等看呐，说不要碰就很难听了哈。大家看一下博智这张股票呢，因为呢在过去这三天哈，它出大量，然后呢它反而是往下跌的哈。那么量价关系也形成一个背离的走势哈。那投信呢，昨天投信开始卖了，翻空为翻多为空，卖超664张哈。那所以需要小心一些。OK， 好，还有你因为投信而买哈，就要因为投信卖而出。对对，另外一个世新 KY 也是一样，原本呢投信是买超的，那现在呢已经连五卖了。那所以这档股票呢也跌破所有的移动均线，所以呢在操作上可能要稍微的谨慎一些。 OK， 好，谢谢这个塞工，我们继续来观察这个明天的这个整个台股表现也非常的重要，可不可以继续守得住。好，我们也来看这个画面，当然大家看了觉得非常的惊悚，也觉得不可思议，中国21世纪最大的空难，习近平已经这个震怒说立刻要做出重要的指示。这是东航的737-800的客机发生了事故，那也引发了山火，那么现在习近平要启动这个应急的机制，全力来这个搜救，也成立了这个安全的这个整个调查小组。那么现在包括了我们看到李克强也做出批示，要全力来搜寻幸存者。这个飞机上是有132个人，目前都没有任何的消息。那他说要实事求是，及时准备这个发布信息，认真严肃来查明这个事故的原因。那么另外这个刘鹤跟网友也到现场开始这个进行这个整个调查的工作。我想问一下余教官，因为这个画面，它整个坠机的画面实在是太诡异了，这样垂直直直的这样子，哇塞，整个下坠式的坠落哈，有一说是恐攻，现在各种说法非常多，你觉得有可能是恐攻吗？好，那个飞机失事来讲的话，一般不外乎就是人为啊，然后说是天后，天后事实上是在环境里面，因为环境是个大因素，对，天后是它一部分，然后就机械，我们先看。他的飞机是从昆明飞到他的目的地这边，就是广西这边。我们知道现在什么是不是华南气流，所以这个天气情况一定是不会好。所以呢你看它的高度从开始走的时候忽然怎么巨降，我待会就要讲这个巨降，但是我在讲这架737之前，我要先跟观众分享一下。737的飞机是美国波音公司的大金鸡母。对，它这个总共它的型什么100、200、300到最后的737 MAX 飞机帮波音公司赚了很多钱。对，但是呢，737也赔了很多人命。对，请你讲到重点了，为什么呢？因为它的恶名昭彰。我先讲个737，恶名昭彰还让它一直飞。对，这很奇怪，我就讲一个最明显的例子，737就是我在那个某民航公司服务的时候，我们同学飞737天天是提心吊胆，就跟我机长自己都很害怕。对啊，天天提的大脑袋是什么上飞机真的不知道什么原因。为什么？因为737发生了几次事件，我们知道这个是它的，这个算是737了，因为它至少是两个引擎，这是它的直尾翅，直尾翅是后面这边这一段是所谓的方向舵，结果737呢，它发生的方向舵卡死，就摔了好几架飞机，不明原因就要下去的，结果呢，有一架飞机也发生，它在美国一个机场进场的时候呢，也发生了，对，方向舵卡死，它没办法操作飞机，整个飞机它这样完了，快要坠毁的时候，忽然的怎么样，飞机可以操作了，吓死人，吓死人。卡死，然后忽然可以操作，那就是设计有问题嘛？金英，你我站在这边还没有说很吓死，那个飞行员可能要岔尿了啊，那个才是真正的是吓死。就他落地以后波音公司就是美国的就失事调查的那个委员会，他们就来调查，结果呢，这个方向舵很奇怪，找不到原因，什么原因都找不到。后来怎么搞的？
就是有一个调查员是会不明原因故障，不明原因，因为但是呢这个过程中退货啊，这架飞机之前摔的时候，它停了一段又开始飞，停了一段开始飞，所以我刚刚讲，我们同学在华航飞七三七的时候，天天提的提心吊胆。后来就有个调查员，不知道是哪个经部队还是上，我们坐在后面怎么睡得着啊？机长都提心吊胆，没关系，我们在后面睡觉。心怡，你放心好，因为你上去的时候，有时候除非是你是航空迷，所以有时候你不知道是你是坐的是什么飞机。心怡，后来又有那个调查员，不知道是不是上帝给他的指示啊？为什么？好像有前人的神论，因为照理说那个调查员他就是调查师，这个飞机啊虽然没有失事是什么原因，对不对？他也不知道是哪根筋不对，他就拿那个氮气枪去喷那个坏掉的，就是说认为可能坏掉的那个方向舵一个连杆，就喷快结冰的时候，当连杆的杆子出来了，把方向舵给卡住，找到原因了。原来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在高空，像这次飞机啊，在29000英尺那么高的话，大概都是-50-60度的低温，所以当它结冰的时候，才能赶着出来。但你飞机一摔后一烧后，是不是又找不到？所以前面几架飞机找不到，后来总算找到原因。那我们在华航飞的同学总算心安。好，我在讲这次的事情，这次的时候大家会很疑问，说它怎么会那么急速的下掉？因为啊，飞机来说，它几个地方啊很容易结冰。第一个是它的翼前缘，翼前缘，然后之后呢，就是它的引擎的前端，对，这边也很容易结冰。然后呢，空速管，这根管子或者是下面这根管子，对，在民航机是在机头上面，然后呢，都特别容易结冰。对，很容易结冰。然后之后呢，它有进压口，什么意思呢？我当时在讲原因，进压口在这两边，但是它有正驾驶、副驾驶，还有一条备用的那这个东西结冰了会怎么样？导致你的空速指示会不对。飞机来讲的话，它是靠个速度产生升力，把飞机给抛就浮起来到天上去。当你如果说速度不对的时候，电脑认为是个正常速度，事实上你已经到的速度升力不够，我们那有个专有名词叫做失速。这飞机就怎么样？就会掉下来掉下来之后就会变成一块铁。那可能是观众觉得我可能又有铁里面都是人啊。对，那观众可能又觉得我的这个讲话的那个证据不够，我就举两个例子。2002年的时候，我们的复兴航空公司一架 ATR-72 飞机飞到，它是货机，飞到澎湖去，就是因为这些装置它结冰了。冻结之后呢，飞机就是很就跟这样，很快速度就往下坠掉下去。2006年的时候，法航的 A330 飞机在大西洋飞，也是同样情形。所以空速管结冰有可能就是没有办法，整个就失速了，就会往下坠。因为你就得不到正确速度。那电就算是因为我们在平飞的时候都是用电脑在操作飞机，但是电脑也会被骗因为电脑奇怪，现在事实上你飞机已经结冰，它的资料已经不对了。这边，但是事实上呢，它的这个里面像民航机里面，它会有热电偶失。热电偶失它可以加温，但是问题就是万一我刚刚讲这次是华南地区，而且现在地球的温度温室效应突变的很剧烈，所以万一一下结冰的时候，哪怕是你有开它可能结冰。还有一个我刚刚讲的前面的机翼结冰，对，那这架飞机的脸就变得没有翅膀。你说我在乱讲？没有，就跟这只比一样。你这样，那这个到底算是人为还是机械啊？因为这应该要这个就算是机械，这就算是机械上。结冰很容易发生啊。结冰是容易发生，但是又不是大寒天的天气。对，所以飞行员来讲，像现在飞机有自动，但我刚刚讲过，因为现在天气是极端的恶化。那个很剧烈，所以呢，可能就是像我们大家都看过有明天过后嘛，所以就有这个可能所以导致这次飞机就跟一块铁掉下来。还有一个原因的话来讲的话，就是晴空乱流我们是胯带，对，腿带、肩带，但是飞机平飞的时候，我们会把肩带松掉，为什么？因为你要有开电门比较远，你比较好开，活动方便。所以呢，这时候就算你胯带很紧，而且市场说句实话，像我飞的话，我像都一样，你胯带很紧会很难受，就跟你安全带，所以不会说很紧。你可能把它松开的。如果说飞机会忽然的下降的时候那当然后面旅客那些可能会飞起来会受伤。我们前面飞行员飞起来的情况下，我会抓不到驾驶杆。这是像前方什么呀？就是太空人。太空人飘起来，你抓不到。太空人对，因为什么？你没有施力点，那就看着飞机这样下去啊。对，为什么？在那一刻总是会赶快应变吧。你要拉，照理说这时候现在自动驾驶在飞，但是因为自动驾驶它超过它极限，它不会飞，所以你人要去用自动解掉，像波音飞机应该是它自己会跳掉，自动驾驶跳，你要人要去帮它，它电脑没办法飞，但是问题是你飞旋会拉不到。
你拉不到你能浮起来，所以就是变成这样一块铁掉下去。好，那再讲说恐攻可不可能？恐攻我觉得就是不太可能，因为说因为飞机爆炸不会说像我们刚刚看的画面一条线应该是很多个黑影，同意吧？那副驾驶或正驾驶不管是哪个把哪个给打死掉之后呢，他想去自杀，活想是自杀。你看马航那个飞行员那个正驾驶，他飞到没有，那个是人生最后时刻，哪怕他心里有些什么不爽啊，那些自杀，所以不可能去我认为人去自杀的因素跟恐攻占1%，机械觉得不太可能，对，机械的因素比较多。Okay. 那你研判这样的垂直性下坠哈，这个里面都是乘客跟机组人员，你去过搜救现场会是什么？好，那个1987年就是那个大原事件的时候，我第二天就被我们总机师派到现场去了。那个现场去的话，因为当天摔飞机那天，当天摔完之后就是下大雨。对。然后我第二天去以后，那现场就是弥漫的腐尸的味道。为什么？因为真的是因为昨天制作人有问我说，那个人的肉会不会在？那因为你那个速度太高再加上火啊烧那些大家都已经粉碎掉了。粉碎掉的情况下，因为我到过现场，那因为第二天是晴天，整个空气中都弥漫的那种腐蚀味，那很难过，那心情很难过但就去，那事实上知道人都死光了，但是就是说希望就是说可能有些遗物啊那些我那时候我们总机师派我去，就是说协助他们，特别是家属来，那真的是那是人间悲，人间炼狱，现场真的是一生的梦魇，是，对。好，这起中国21世纪最严重、最惨烈的空难，哈，这么离奇的一个过程，哈，恐怕也会牵扯到中国的整个人事布局。因为据说在中国有个不成文的人事规定，哈，一次的灾难跟意外死亡人数不能够超过35人，这规定我觉得也非常离奇哦。所以这次恐怕有人会掉官位了，吴老师。哎，这一次的那个空难据说有一个幸存者。有一个幸存者，对，因为这个人临时退票没有上去。我想说，从这样子还可以幸存不是了，他本来要搭这个飞机，OK， 听说临时退票，那就是超级幸运儿。没有上去，对，那个我们现在看到的这种灾难当然是要等调查原因出来了那目前根据那个拍到的视频，那有人会问这个视频有没有可信度？对，现在答案是这个，我们看到那个掉下来那个视频有可信度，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正好有一个工程公司在做稀土的开采，那个开采现场有监控器，就是他拍到的，对，那个是他拍到的，所以工程公司出来证明那个视频是可信，有可信度，不是人工加那个合成的这样子。那从这个视频里面已经可以排除一些因素，他肯定不是像林彪那个出逃的时候被灰弹打下来。因为被灰弹打下来的时候，它不是这样直接掉下来，就是它已经冒烟，它应该冒烟，中间就爆炸什么都没有。对，它应该要冒烟爆起火啦什么的。我们现在看到了，它没有冒烟，没有起火。对，那所以有人说会不会是自杀？可是自杀的话，你如果那个要整个机组人员要把比其他人不想自杀的人摆平了然后呢，你可能还会有遗书。然后有遗书的话，可能还会查说这个遗书是真的还假的，对，转移焦点。不过我们现在讲回来是这样，那个中共这一次碰到一个问题，跟之前的问题其实是同一个问题，就是他一直建立一个在危险状态或不确定的世界中，党是一个守护者的形象，那守护者的形象里面呢，他有时候会粗糙，是要怎么守护？你看习近平发指示，然后派人去现场等等，这些都表示他在演的是守护者的形象就是有事情的时候，然后他是人民的守护者、国家的守护者这两个。然后呢，我们看，可是看到去年河南郑州水灾，他其实没有好，就是不能事先预防那个灾难。去年的河南郑州水灾，像那个隧道里面淹水这样子，那出现的一个问题就是，它是周边泄洪的时候事先没有通知，然后呢造成灾情变成说失控，那这个表示说很多灾难事件里面是人祸的造成的影响比天灾还要大，会出现这个问题，那这个东西会跟守护者形象有矛盾。那这一次乌克兰的时候，它撤侨事件也显示出来，它其实做得很不好。守护者形象再一次受伤然后呢，空难的时候有人在想，会不会是因为他这个波音737-800这个 NG 这个飞机应该去加州维修的，对，他没有去维修，各种原因，他要省成本，那这样的观念想法有可能造最后造成守护者形象又破灭，对，守护者形象又有问题。那守护者形象问题以后这第一个有功劳，一定是党中央，一定是习大大的。
有过错一定是底下的人要来担。哦，专制体制一向是这样子，他权责没办法很清楚。像民主体制的话，很可能这个事情是农业部负责，这个事情是交通部负责，然后可以追究得到，还不至于说那个有时候上面也要出来担啊。可是呢，在专制体制的话，哈，责任一定是底下的人担。然后你要当这个官的话，你就要有心理准备为老大来承担啊。那有功劳一定是老大的政策。好，然后呢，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权力斗争下哈，要追究责任的时候，要那个承担的时候，要问一个问题：是你的人还是我的人？比如说习派的话，那就说是习派的人还是反习派的人？哦，有时候会有这个问题。去年河南的话，因为那两个，哎，河南那个市委书记跟河南省的省委书记都是习近平的人，所以查起来的话就比较慢吞吞的哈。也弄得差不多，安排的差不多以后，可能先把你冷冻一下，然后以后再把你呼出，还干什么？所以权力斗争起来的话，就会有这些那个曲曲折折了哈。然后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他要做好形象那个监管，他的守护者形象哈，他在比如说宣传的时候，很多信息就不让你知道，哦，他要顾好形象，所以这里面有权力斗争，也有形象的监管，这两个问题会出来。那你可以看出来。从政治面来看，他会控制这个灾情，控制信息，然后追究责任的时候也要区分一下是你的人还是我的人，是现在就追究还是晚一点再追究，等等等等。那所以呢，我们看起来在专制体制下，尤其是共产党这种体制之下，你不会看到像民主国家那样子这个明快的，而且哈，这个而且他们之前竟然不成文规定说不可以死亡超过35人呢。这是已经没有办法掩藏事实，飞机上就坐了100多人啊。对，去年河南郑州还不是一样吗？那个地铁里面的，就是说他地方官怕承担责任，他的那个体制之下，地方官哈是要被救责，他影响他的前途，所以他们会尽量把这个信息压下。电视镜头清楚看到炮弹垂直落下，击中乌克兰首都基辅的一处购物中心，建筑物瞬间被炸出猛烈白光，带走8条性命。警消在瓦砾堆中救出受困伤者，四周沦为一片焦土。Вони хочуть добитися тим, що нещадно бомбардують торгівельні центри, лікарні, роддоми.乌克兰痛批俄军滥杀无辜，但俄罗斯却秀出影片，指控卡其色军车缓缓靠近商场，代表所谓的购物中心根本是藏匿火箭弹药的军事基地。Так на окраїні Києва в районі Виноградар українські націоналістичні підрозділення в течение нескольких дней прикривали жилими домами.И вели обстрелы из реактивной системы залпового огня по российским военнослужащим. 俄军反咬乌克兰拿民用建筑当幌子，并且强调他们的匕首飞弹只会拿来攻击军事目标。Боевое применение авиационного ракетного комплекса «Кинжал» подтвердило его эффективность в уничтожении высокозащищенных специальных объектов противника. 不断强调俄军精准打击，但看看基辅各地黑烟密布，民宅毁的毁，烧的烧，几乎快被夷为平地。新一轮的36小时宵禁已经展开，草木皆兵。But that there could be active service agents on the ground calling in these strikes, revealing intelligence on the ground that is then being fed back.To the Russians. 不只要担心无人机监视，还得提防间谍入侵。随着基辅顽强抵抗，俄国攻势不断升级，乌克兰首都千疮百孔。现在在这个乌俄战争当中呢，乌克兰的民宅里头，厨房里面放的不是什么刀叉，这个一些厨具哈，竟然插了一个是飞弹哈。那现在呢，俄罗斯的人应该是觉得非常的害怕，因为乌克兰非常的神勇哦，现在连乌版的神工特工队都出来了耶。没错，事实上我们知道说这一次的这个俄乌战争，现在乌克兰是全境都是战火。那你看，事实上这是在乌克兰这个哈尔科夫的一个家庭里面来说的话，原本是一般的日常生活，他们就是这样，有一颗飞弹就直接插在他们家的这个厨房里面。那这厨房里面，你看那个水槽之后，天上飞来了一颗炸弹炸破了他的屋顶。那你下来的时候，那他们因为这个炸弹非常大，他们马上第一个时间就通知了相关的拆弹人员呢来拆弹的时候，大力的摇晃了一下之后，让这个飞弹松脱之后，才顺利把它拆下来。那这很多人看到这个影片就说，哇，它的很刚好，旁边你看这个水槽都没有破掉。对对对，很多人就说天不会卡在那里。很多人就说，你们家天花板也太厉害了吧？他就。
穿过天花板，天花板没有塌，没有塌之后，然后打到这个旁边瓷砖也没有破，对，打到这个水槽，水槽的时候，你看旁边的，包括说像镜子啦，旁边的东西都没有受到破坏，而且人家还哭说他说，哦，你没有想到你在洗碗的时候居然来到了更，居然能获得更多的这个东西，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是日我们看了会觉得很好，可能会觉得有趣，但是这是日常生活，乌克兰的日常生活，他们应该是笑不出来的一个状况。好，那除了这个在哈尔科夫发生的一个状况之外，现在刚才庆怡讲到说有所谓的乌克兰版的神风特工队，的确是如此。因为目前呢，有非常多是双方在那边交火，特别是空军交火的这个画面。那事实上，这是乌克兰曝光的一个影片，他就说已经被击落，可能即将要坠毁的一个飞机，他还是想办法呢，把他的这个最后的机身呢，降落在敌方的这个阵营里面。也就是说，还是让俄罗斯军方下去陪葬。那这个影片就很像是我们二次大战的时候日本的神风特工队一样的这个情形。好，那这个影片是发生在赫尔松。那这个所谓开飞机的人叫做谢尔巴科夫的这个中尉，他也不幸的殉职。但是我相信他的故事呢，一定会变成是未来乌克兰人传颂的一个故事。好，那看完了这个乌克兰版的神风特工队之外，因为现在呢，我们知道事实上现在整个非常多的，我们知道西部大城呢有这个利维夫这个地方，目前还没有战火波及，但是有非常多俄罗斯的，包括间谍啦或者俄罗斯的相关的人员潜入到利维夫这个地方。好，那事实上现在呢，你要怎么去判别说你是乌克兰人还是你是俄罗斯的相关的这个军警特相关的人员？他们当地的民众都流行了把他的身上刻了一个刺青，那这刺青呢，可能就刺了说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民族英雄有谁，然后这个是他们怎么英勇抗敌的这些东西。那你一看到这个刺青，你就知道说他是乌克兰的民众。好，那乌克兰到目前为止应该已经逮捕了大概127名的这个破坏分子，他们隶属在俄罗斯14个所谓的渗透的这个组织。他们现在民众呢，在利维夫这个地方，你只要发现到疑似是可疑是俄罗斯的这个包括间谍啦或是武装分子的话，你都可以随时出示身份证，然后出示身份证，然后就去举报说，哎，到底谁有可能是可疑的人物？现在整个利维夫这个地方是弥漫了一股所谓大概抓这个所谓俄罗斯间谍的一个氛围。好，那这个利维夫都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再看一下，目前双方在交战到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其实对俄罗斯损失真的非常大。为什么这样讲呢？俄罗斯是越打越弱，但是乌克兰是越打越强。为什么乌克兰越打越强？主要原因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国际给他的援助是源源不断的来到。我们美国现在呢，已经透过一个特殊的管道，这个管道现在曝光起来嘛，从这个立陶宛，然后经过波兰，然后来到这个乌克兰这个地方，他们要给他一些多年以前的这个防空飞弹，因为现在这个之前的泽伦斯基是要求说，要么你就设一个非常这个禁飞区，要么你就给我更多的防空飞弹，甚至是这个飞机，所以他们就把这个旧款的当年的这个前苏联的时候的这个防空飞弹，这叫壁虎 SA-8 型的这个防空飞弹，他们就把它运到这个乌克兰的境内供乌克兰使用。那这个其实是原本为什么会有这一款这个飞弹呢？他们是因为冷战时期获得这个前苏联的武器之后，美国是原本是用来研究跟分析的。那现在刚好因为打仗，他就把这个派上用场。那这个是全天候，包括说他运输啦，或者他把这个飞弹架起来，然后发射，还有雷达一体的这个发射车，它是用所谓六轮装甲越野车来运送。那运送到乌克兰之后，我相信对乌克兰的空军实力应该会有一部分的增进的这个状况。好，那除了这个乌克兰的实力在增加，俄罗斯很多军事机密也被知道，因为我们知道其实之前俄罗斯号称所谓的伊斯坎达尔 M 的这个飞弹，它号称是全世界没有一个这个飞机，没有一个防空飞弹能够拦截它，而且能够精准命中。那精准命中为什么又不会被导引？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原来被人家发现到说，现在在乌克兰境内掉了非常多的它的所谓诱引装置。那诱引装置来说的话，至少一颗这个伊斯坎达尔飞弹上面有至少有六个这个诱引装置。那诱引装置是什么意思呢？我飞弹打出去之后，假设你锁定我的时候呢，有防空飞弹锁定我的时候，我就发出这个诱引装置，让你去打这个诱引装置，而不会打到伊斯坎达尔这个飞弹。所以为什么伊斯坎达尔飞弹能够精准的命中？主要就是它有所谓的诱引装置，来诱开可能会拦截到你的这个防空飞弹。好，那我们讲完这个军事行动之外，事实上现在有非常多的
乌克兰的这个所谓民族英雄出现。那现在最新版的这个民族英雄是一个乌克兰的阿嬷，都市传说，对，乌克兰阿嬷，阿嬷，对，那为什么一个阿嬷，阿嬷居然杀了八个俄罗斯的这个军人啊？那你想说怎么会那么夸张一件事？这主要是因为很多俄罗斯的军人现在都会打电话回家，因为他们现在好不容易有通讯了。那这是一个俄罗斯的军人抱怨，跟他女朋友说，哎，前线的这个战事不顺啊，我们的战损一直不断的发生啊，他隶属的这个42师好像被抛弃，什么都没有，快要饿死了。他就说，原本呢，他们是希望说，我们去的这个时候呢，会有这个我们是王者之师嘛，那乌克兰当地的民众会拿着这个食物啦，拿着酒出来迎接我们说，说哦，王者之师来了，非常开心啊，这样子。但是他们的确遇到了王者之师，的确遇到了说人家拿这个馅饼出来给你吃。他女朋友还说没有，我都看俄罗斯新闻都说你们很棒啊，没有人折损啊，都是吃很好吃的东西、啊。没有，他们就说的确我们有人吃，我们吃啊，因为吃了之后呢，他说那吃了之后怎么样了？吃了之后。八个弟兄呢，吃完就直接进棺材，然后就送到俄罗斯家了。他就说他给我们吃毒药，所以呢，事实上这个整个连乌克兰的阿嬷都已经起身来反抗，用这个所谓毒害的方法在毒杀这些相关的这个俄罗斯的军人。好，那除了这个都市传说的这个阿嬷的馅饼杀了八个俄罗斯的军人之外，现在其实呢，乌克兰的这个军方呢，他在譬如说，在最近一段时间，他们在哥斯托利美这个地托梅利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反攻。那反攻的过程里面，他们在发射了非常多款的24枚的这个多管火箭炮。那被他发现都说，哎，他这个编号是 BM27 乌克兰的这个多管火箭炮。那原来，哎，它是俄罗斯的装置啊。那原来就被他发现到说，因为这个最近一段时间呢，俄罗斯有非常多装置都丢在战场上。那丢在战场上之后呢，乌克兰的这个军人呢，就顺势把它送到很多维修厂改这个改装厂，直接把它改装成用让乌克兰的军人可以使用，所以我才说嘛，为什么乌克兰的军队会越打越强？因为他接受了很多武器之后，都变成是后来变成乌克兰军方所使用的一个状况。好，那我们讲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很多俄军呢、啊、现在越来越多的这个他们都回到国，或者说乌克兰呢就请他们录了一些影片，那这些。被乌克兰俘虏的这个俄罗斯军人就在那边哭，他说普丁呢是个战争贩子，他是骗子。我们没有宣战的时候，他就要求我们军队是轰炸什么民宅、医院、城市啊，他要求民众呢起来反抗普丁。他说无论如何派出多少军队的话，都无法成功的取下乌克兰，这是这些军人的这个喊话，听了也蛮感动的。对，他们就承认他们这个入侵行为是不对的。是，但是普丁问题是普丁听得进去吗？他当然听不进去嘛。那现在其实普丁也非常重要，就是他一定要拿下这个马利波，就南方靠近顿巴斯克这个地方。那就有人说，为什么他要围城？围城这个地方重点在说，因为他可以扼杀乌克兰的经济，而且这里面有非常多亚速营，如果把他击杀亚速营的话，又是可以震慑整个乌克兰的民心士气。所以现在的这个已经没有所谓基辅的保卫战，现在重点是俄罗斯跟乌克兰双方在争夺一个叫马利波的这个保卫战。OK， 好，其实普丁这么狂，他身边的女色也是深藏不露哈。我们要来看看这个色戒，其实有俄罗斯版。对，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刚刚听到有乌克兰的所谓的都会传说，其实普丁身边的都会传说现身了，这看起来真的让人家觉得还蛮厉害的。这你看到这个女生哦，她自己出来讲，她说她叫罗扎，她说呢，她其实是红二代，就是呢，她的阿公呢当时是功勋啊，就是在二战的时候是个大战的英雄，然后她自己也认为说啊，因为我们国家都这么爱国，所以我18岁的时候就决定进入到特务学校，就是你现在看到画面这个女生，她现在人已经在美国生活了，然后当公关哦。但是你知道吗？他竟然说他18岁进去之后，20岁开始就出任务。什么任务呢？我们都知道，一个人最爱国就为国捐躯。男生为国捐躯在战场上，女生为国捐躯就是在卧房里面。你任何国家为你指示，那个人你要攻下你就攻下。所以呢，他很厉害哦。他就说呢，他现在目前为止，他说他出了很多的任务，他可以非常轻易的做到几件事情。什么样的事情呢？他色诱对方，他操纵对方，最重要的是他可以让对方完全的信任他，真的，这很厉害，很厉害。电影情节原来都是真的，就是那红雀有没有？就是这样。那你就想说，那你要怎么样可以让对方完全相信你呢？我觉得他讲的也蛮玄的。他就说，一个人要相信你，尤其是一个男人要相信你，最重要的方式就是你要跟他坦诚相见之后，让他觉得啊，你真是我此生的最爱。自然而然，他所有一切都听你的。而且呢，他现在还说，我可以，我甚至现在可以开个课程，告诉所有女孩们，怎么样让男人为你坠入爱情，然后同时在向你求婚？天哪，这听起来根本可以开一个所谓的两性课程。他说无往不利，从来没有失手过。对，非常
常厉害哦，所以他现在，不过他说呢，他后来退出江湖，为什么退出江湖呢？就是说他后来有一次在执行任务的时候是个大毒枭，那对方真的非常爱他，那后来他就是去提供这些讯息，破获那个大毒枭之后，后来呢被那个大毒枭旁边的一些亲信发现你可能是特务，后来人家就要枪杀他，要枪杀他之后，那个大毒枭，即便如此，那个大毒枭还是舍不得杀他，对，知道你是故意来间谍，但是我还是认为我对你的爱是真的，所以后来他就放他走，哎，就后来他后来就逃到美国去了，后来据说真的应该可以出书上课，真的，而且在上 PUA 是不是现在不是很流行这种操纵的课程，可以搞不好可以跟林炳书共同开一个，一个是针对男生，一个针对女生，那现在就想说这个女生就这样讲，后来逃到国外去之后才发现那个大毒枭后来竟然已经被人家处决掉了，那不过他现在说了这么多，其实说一句实在话，出来照片就两张，也没有人知道他讲的到底是真的在假的，那另外一方面有另外一个女生，这女生更厉害哦，她叫呢科尔恰金娜，你看左边那个美艳动人宛如巨星的是她，右边这个可以徒手拔掉十几个汉子的也是她，所以你知道吗，一会可以当天使，一可以当杀你命的一个女杀手，所以这个真的是非常看起来像名模的，是真的是货真价实的女保镖，对，女保镖，而且她非常厉害哦，她说呢她目前为止有缔造几个记录，第一个记录她六年哦从来没有任何一个那个任务是失败的，第二个是呢她可以在18分钟之内徒手杀了，不是杀，就把他干掉12名壮汉哦，这是非常惊人。而且他还说一句很有趣的，他就说他们被训练到，他到任何一个场合，他都可以看到说哪一个东西可以变成是我杀人工具。比如说插板，你要怎么把它变成是杀人工具？比如说一支原子笔，你要怎么弄杀人工具？他说他可以用一支口红就可以把人家给干掉。我想说口红是那个口红有毒药吗？那不可思议哦。不过他真的就这样讲，他就讲到说，甚至呢，他们到一些扮演非常多的角色，有时候必须要当医生，然后去进行一些任务，他也可以徒手就是当女医师之后，但一下子之间又开始夺你命，所以他们这种类似的一些情节，就让人家觉得说，哦，这个为什么普丁好感觉上他身边都没有一般人，即使是你看起来非常娇弱宛如名模的一个女特务，但没有想到原来他其实是可以做到这样的地步。那这个男生，你这个保镖长得好面熟，我觉得很像普丁，这很像，超像的。而且我在怀疑他搞不好是故意被当他的分身，对，就是他可能是被有没有，就是说，哎，普丁现在累了去休息，吸个金小胖之类的哈。对对对对，应该是，不然他真的实在是长得太像普丁了。而且呢，这个人呢被人家就是被普丁亲口说过，哦，我最信赖这个人，我身边任何人都可能被收买，只有他不会。然后呢，这个人叫做佐洛托夫啊，他也是非常厉害。其实你知道，他说他在他身边已经长达20年，他一开始是汽车的一个维修工啊，在那个叶尔钦的时代进入到所谓的一个这种特务的体系里面，在从1999年开始就跟随在普丁的旁边，然后呢，他就是有也是出现过几次，非常厉害。人家都说呢，佐洛托夫他发明了几个所谓的近身随护的一个等级哦。什么叫近身随护等级？就是说你是普丁最信赖的人，你才可以站在他旁边。你在他旁边的目的是什么？是你随时要为他捐躯。如果有那个怎么子弹过来，你就是扑倒他，就是你要把你的自己的命来救这个国家元首。那但是这个人的情况是，你要普丁非常相信他，起码你不会转过头来自己射杀普丁，所以这个信任就非常重要。第二等是什么样的人？就是在附近进行就随时查看一些情况。他离普丁就有一定的距离，但是他就是属于在现场，也是很亲近他，但是在现场看状况。另外一种呢是所谓制高点，用狙击手去狙击整个现场的状况。所以他们大概是有分这种三种等级，这三种等级就是他发明的。所以你就知道，就是说他其实深得普丁的一个用心的信任哦。后来呢，他因为年纪也比较大了，后来普丁把他拔擢为所谓的禁卫军总司令，就类似古代的那一种什么带刀御前带刀侍卫那种概念。但是你不要开玩笑，亲信中的。清醒，他手下有30万人哦，所以就知道他其实是还蛮厉害的哦。那现在就是讲到，就是说他现在手上有30万人的情况之下，就人家就说，普丁纵使有非常多，现在因为很多人整个政局的转变，很多人背叛他，但这30万的近身随务这个。前进新世界 ，Money 大自由。我们继续带您前进。乌俄战事演变至今，中国战狼恐怕快要结巴无语的世界了。马上介绍我们今天现场再加入几位来宾。好，第一位是我们国民党文传会的副主委子哲哥，欢迎。
青怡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前面是我们的律师黄律师，欢迎。主持人大家好。好，民航机师胡大哥，欢迎。大家好。马上来关心今日最发烧。I have a need. I need to protect our sky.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不断对西方呼吁，美国做出的回应是提供苏联制 SA-8 壁虎短程地对空飞弹防御系统。这些飞弹是美国早期秘密取得的。这款飞弹最早登场是1971年，虽然有些古早味，但能独立完成运输、锁敌和发射任务，不但拥有两栖能力，还能接受空运。It rotates 360 degrees and scans the air constantly. Once there's something identified, then this entire assembly on top of the vehicle also rotates 360 degrees to point toward where that target is. 和目前西方大量提供给乌克兰的单兵防空飞弹刺针相比，刺针射程和射高只有5000和3800公尺。壁虎光是早期的改进版本就能攻击10000公尺远和5000公尺高的目标。Максимальная высота поражения 5 километров. Максимальная скорость поражаемых целей 1500 километров в час. 这款防空飞弹和相关衍生型虽然有点年代，但在各大近代战争中都有露脸。从80年代的两伊战争到2020年双亚战争，就连波湾战争中面对盟军的电磁压制，伊拉克用来对付盟军空袭也有一定成效。如今美国提供遏制武器对付入侵的俄罗斯军队，也算是某种程度的以子之矛攻子之盾。我们首先来看乌俄战事开打以来呢，中国的策略就是模糊再模糊。不过来看看这个中国驻美的大使秦刚，这一次是上了美国的王牌节目，被主持人逼问了9分钟，被打断了23次。来看看他怎么办呢 ？Sounds like you are condoning and not condemning. China makes its observation and conclusion based independently, based on the merits of the matter itself. On the one hand, the United Nations Secretary General said that Russia invaded. Yeah, we uphold. On the one hand, China upholds the UN purposes and the principles, including that the respect for the national sovereignty and the territorial integrity of all countries, including Ukraine. Okay. On the other hand, we do see there's a complicity in the history of the Ukraine issue. And we are in the opinion. Would you be concerned if Russia amassed more than 150,000 troops at China's border? Well, that's why. We want well, just to be clear, to have a China, good, you would, good you would, friendly, good neighborly relations with Russia. But you would recognize what it's not good, friendly, neighborly relations to put 150,000 troops on the border of a neighboring country and then to send those troops into that country. Well, in those circumstances, why can't you condemn this as an invasion? Well, let's don't be naive. Condemnation. It sounds naive to say that's not invasion. It doesn't solve the problem. 好，世聪哥，我真的觉得看不下去哦。是，身为一个外交官，当然这个闪躲问题哦，或是这个讲一些废话是必要的专业跟艺术哈。但是哈，我们看看呢，还有另外一个专业，应该就是只要别人不尴尬，我就不会尴尬。但看他刚回答那个样子，一直不断被打脸，对，不尴尬吗？没错，我们刚才看到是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在接受美国的 CBS 的这个王牌节目呢，布瑞南的这个主持人的访问，这个9分钟的访谈里面，我们刚才看到整个画面里面来说话，你不要以为这个画面就真的就都是这样。因为他整个9分钟里面，他一共被布瑞南吐槽了23次，然后讲到什么？讲到这个秦刚都有点结巴不知所云。为什么结巴不知所云？我觉得他对他自己讲的话没有什么信心因为他也不知道要讲什么。因为他们在整个乌克兰问题上面，中国就是左闪右闪，左闪右闪。比如说，我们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这个布瑞南就问他说：“如果俄罗斯在邻国边境部署15万人，对，那中方为什么不对这种这个侵略行动呢予以谴责呢？”那秦刚就说：“哎，不要天真了啦，谴责。”
责绝对不了解决的问题啦。如果俄罗斯因为谴责而退缩的话，我们会感到惊讶。中国一直在劝和促谈，那呼吁双方这个停火啦。那我们要继续这么做，一味的谴责无济于事，我们需要的是智慧、勇气和有效外交。讲的根本是废话嘛。难道布瑞南回答说，你说他不叫入侵，我觉得你这个才叫很天真。对，没错，他就说如果他说他还回给他就是说，如果中国是在俄罗斯是在中国边境集结了50万的军队，那你会担心吗？他就说：“哎呀，这个俄罗斯这个不会入侵啊，听起来是很天真的这个状况。”所以你看，他一直不断的在所谓的好像鬼打墙，那大家就是要你谴责俄罗斯，他就是不谴责俄罗斯。好，他除了不谴责俄罗斯之外，人家讲到说：“拜习不是通话吗？”那通话的时候呢，明确就有美国的说法是说，美国有跟中方说，如果你提供给这个辞职的支持的话，会面临到严重的后果。结果呢，针对这个问题，秦刚的说法是说。有关中国提供俄罗斯军事援助的说法是假消息，那北京对此是表示反对，这个倒是蛮明确的，对，就这个是反对，这个是他讲的最坚决的，他们说没，绝对没有，然后说坐在那边9分钟，总要回答一些问题，然后后来又讲了一些话，他说中方我们又给乌克兰了，我们给乌克兰人民送去什么食品、药品啊，还有包括说睡袋，还有婴儿奶粉，而不是向任何一方提供武器弹药，所以他讲的，他讲的这其实有暗指美国这样一个意味存在，不过呢，针对这个访谈呢，中国已经提出了抗议，因为他被吐槽了23次。那紧接下来的几个美国登场的这个政治人物都没有被吐槽，所以他就说这个节目显然是对我们的大使的立场带有这个偏见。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实际上我们不是说真的偏见，而是中国真的有意无意在帮俄罗斯。这是根据一个 News Guard 他们这个独立的机构的这个调查，他说你只要登入 TikTok 的话，你只要因为我们知道现在 TikTok 最夯的就是乌克兰，你只要登入跟乌克兰有关的这个战役，特别是你打到乌克兰的这几个字的时候，你看了几个影片是正确的影片之后，他就给你导向假的影片，然后甚至他会开始推荐给你一些假的讯息。那这些可能有些是俄罗斯官方的这个拍的假讯息，甚至是民间做的这个假讯息，就会开始给你。那已经都被人家断定说是俄罗斯政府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宣传的一些宣传，所以你看，实际上中国还是有意无意利用 TikTok 在帮俄罗斯洗白嘛，对不对？虽然说这个目前的乌克兰人民也是靠了他们自己的力量攻占了 TikTok， 但是 TikTok 官方的立场显然还是在帮中国的一个情形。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现在给大家看一下。目前呢，因为这个目前的普丁真的是波兽，除了这个之前几天发射这个匕首的这个超高音速的这个飞弹之外，现在拜登就说了，你现在这个莫斯科一直在说呢，基辅有所谓的生化武器的这个状况，表示普丁准备要动用这个生化武器要对付乌克兰的，所以他就说普丁已经没有退路了，他越把他逼到墙角的时候，他采取的策略可能会越加严重，所以你可以看到事实上。以目前呢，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侵略行动的确是在加大力道之一。但是为什么会加大力道？而且这是生化武器，是拜登自己讲的。对，那他一定是这个有某些部分的这个情资，因为这次美国讲的情资几乎都完全是正确的哈。那这样，乌俄在开战到27天到目前为止，美国有最新的数据了。美国情报局预估了俄罗斯伤亡人数是在14000人到21000人左右，但乌克兰官方是公布大概15000到16000了。那这个数字比俄罗斯官方的498人都还要更多，所以显然呢，俄罗斯是遭遇到重创。那现在呢，因为拜登已经说了俄罗斯的这个普丁是战犯之后，于是他们现在要怎样？俄罗斯外交部就说，你把普丁指为战犯的话，美俄关系已经推向破裂边缘。另外一个国际制裁，他们现在也自己要提出一个退出 WTO 的草案，目前已经在他们的国家的下议院已经在审议之中，所以未来俄罗斯可能真的会自己主动断绝跟西方的这个往来。不过你说那普丁难道就是要打到底吗？事实上普丁态度也有在软化之中。我们知道他上个礼拜不是有跟这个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通过电话吗？那通过电话之后呢，其实他们总统发言人呢，伊布拉辛卡林，他有这个透露，他对外放话，他说其实上次这个普丁跟这个埃尔多安的这个谈话里面，已经有6个这个条件。那六个条件来说的话，第一个，乌克兰保持中立，放弃加入北约；第二个，乌克兰比照奥地利中立模式进行裁军和互相安全的保障；第三，乌克兰确保去纳粹化；然后第四，消除乌克兰广泛使用俄语的这个障碍；第五，普丁要求乌克兰承诺对克里米亚的这个并吞；第六，承认顿内茨克和卢甘斯克两个州的所谓的独立。好，
这几个条件来说，我觉得普丁有一点强人所难的地方。我觉得对，有强人所难的地方，但是普丁也有在找下台阶的可能性。为什么？你看六项里面来说，实际上我们仔细来看前四项，前四项来说，目前泽伦斯基都已经说加入北约是不太可能一件事，所以也没有所谓北约。那你要说加入弄个这个中立国家，我相信他一定会同意。所以前四项已经是大概没有问题。第五项，乌克兰，这个所谓克里米亚你都已经公投，都已经并吞到你这边，你要这个克里米亚，你要乌克兰同意，那这个乌克兰同意的可能性，当然不是说一定是会同意，但是可能性就很高嘛。唯一会真的比较大的问题是在第六点，因为顿内茨克和卢甘斯克，目前为止这两个州的确这个泽伦斯基的立场也是比较硬，但是你可以看到，其实普丁某种程度来说的话，也在寻求跟泽伦斯基有所谓的互相对谈的可能性。有一说，现在最不想要他们立刻停战的是拜登。对，当然是这样，因为拜登美国在这个所谓美俄大战过程里面，他有提供武器啊，然后又削弱拜登的民调竟然上来了，然后又削弱俄罗斯的国力，然后同时又可以修理中国。当然对拜登来讲，他希望说打到天荒地老，或许这是拜登内心的 OS， 但是对普丁来讲的话，他可不能够一直打到天荒地老，因为他现在除了这个前线战事非常吃紧之外，后面你看前几天我们不是讲到他办了一个 Z 的这个大会吗？有二十万人聚会，但是他现在呢，在俄罗斯掀起一股叫做揪出这个所谓叛徒还有败类这样的行动。你看现在很多人呢，很多这种所谓反战分子或是反动分子，他们家门口都会被喷向这个 Z， 然后 Z 对不对？然后就说他是反动分子，也就是说现在俄罗斯已经开始弥漫了一股所谓清算这个叛徒，甚至清算反动分子的一些这个风潮。所以我觉得现在对普丁来讲的话，外面压力固然非常大，可是俄罗斯国内本身的压力对他来讲影响恐怕更大。OK， 好，谢谢世聪哥。好，我们另外来看这个中俄关系，他们自己说没有终点站，只有加油站。这个油加的这么满，会不会引火自焚？我们来看到这么多的这个飞弹炮弹是无差别的这样攻击，俄罗斯狂炸这个乌克兰，结果已经2575亿的这些天价投资放水流，中俄关系会不会因此生变呢？慧珍，你觉得呢？对，我个人认为是应该经过这一次的战争之后，乌克兰比较清楚知道谁是他的朋友，但全世界都搞不清楚到底中国是不是俄罗斯的朋友，因为大家讲话好像中国讲话，其实有时候上面的人讲话跟下面人讲话都不一样。我们稍微统计了一下，刚提到从以前到现在，总共投资金额大概2550亿台币左右。那呢，他们大概可以分成4家公司，四家公司主要投资，一家是什么？中车唐山。中车唐山在2019年的时候，本来要去投标他们的一个所谓的地铁的列车，结果呢，投标进去之后，2020年本来要开标，开标之后，发现说因为这个新冠肺炎疫情的关系，所以整个喊卡，所以这个大概有40辆列车的这个部分交易就已经取消。再来比较大的一个情况是中粮农业，其实它在乌克兰投资是什么港口码头，它就是要把那个乌克兰这一边的相关的粮食啊食品出口到中国去，结果在这一次的炮火当中也一样遭到轰炸，所以完全没有留下什么样。再来就包括什么，还有中建集团也是10座太阳能的一个发电厂，而这10座太阳发电厂大概已经占乌克兰整个发电的装置容量里面，太阳能发电的装置容量里面1/2，但这一次一样就付诸一炬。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就是他们渤海商品交易所，他们有收购乌克兰一家银行，但现在你不要说人都跑光了，银行怎么还会开得下去？所以现在情况就来了，大家就想说，那战后乌克兰跟中国的关系到底是会恢复到之前比较依赖他、需要他，还是说大家渐行渐远？那现在是有一个美国德州的一个州立大学，国际政治外交的这个水很深很黑啦。对啊，我们说这个其实好像叫他不要打，其实美国可能是希望他们继续打哈。对，这个说这个好像损失很多，可能另外有别的算计耶。对，有别的算计，像是这个欧女中的一个教授，他就讲到说，他认为在这一次大战之后呢，反而乌克兰会更加需要中国。那我们想说，人家在你那边需要的时候下落井下石，怎么可能？他的说法是说，因为如果乌克兰战败了，那俄罗斯有占有主导权的情况之下，俄罗斯本来跟中国关系就很好，所以重建相关的商机就会说啊，那你中国来帮我。第二个情况是，他认为就是如果真的是乌克兰战败，然后乌克兰还有主导权的情况之下的话，他认为中国在过去一带一路，都好像对他已经伸出很多援手，那在战后更需要他。但是我个人认为，这个教授可能有点是不知道是说他是亲中的教授还是怎么样，他的说法怎么样，中国都好的。跟我们的常识判断有点不太一样。
但事实上，我认为其实乌克兰跟中国的关系感觉上应该很难再回复到过去，尤其是美国现在对中国的制裁更扬言说，可能不排斥会有所谓的二次制裁。现在中芯半导体也变成是他新一波可能制裁对象，所以我觉得这一场的大战可能会改变非常多的关系。OK， 好，我们要来看哈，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真的多灾多难哈，那特别是中国真的是屋漏又逢连夜雨哈。我们来看到，昨天我们看到这个东航737-811这个飞机就这么垂直的整个这样子落下，非常惊悚的画面曝光了。好，我请教官一起来看哈。现在大家当然在查为什么发生这个事情，12年来中国第一次坠机哦。教官有没有打听到什么独家的消息呢？好，我先讲一个独家内幕。这一次这架飞机上面总共死了20个飞行员。除了正副驾驶以外，还有9组正副驾驶。他们是要参加年度复训到广州飞模拟机。9组正副驾驶全部死掉了，总共20个人。所以上面一堆专家，一堆飞行员，所以东航这次简直是大失血。哇，这非常的可怜。那在最紧急的时候，应该有我们当然不专业，他应该有很多意见可以给他们啊。哦不，来不及，因为前舱在做前舱的事情，当时是在下降过程中。也就是到了这个无限的上空，是准备要下降，准备要下降方式。好，我们首先啊，我们先看一下哦，737-800这架飞机的性能。对，737-800这架的性能啊，在过去16年中，总共出现了16次的飞安事故。16年，全球，这算是高的。只有一次是中国大陆，就这一次。哦，那这12次中呢，有9次是落地过程中呢。冲出跑道，而且断成3节，这就是表示啊，737-800的机身结构啊不是很完整，不稳，机身不是很好，因为它的发动机在这个地方太重了，所以它落地之后撞击的话就是啪一节、2节、3节，那其他几次就是操作不正常，空中相撞，那另外一次就是这次非常的奇怪，那。这次是这样子，垂直这样下来。这次是垂直下来，各位可以看到它垂直下来。正常飞机要下降的时候，它是在下降过程中对，它应该是每分钟5000英尺的下降率。这样子的掉下来，哇！对，它应该是每分钟5000英尺的下降率，但是呢，它这次下降是每分钟15000英尺的下降率，所以说是非常的不正常。非常的不正常。那什么原因会造成这样的不正常的现象？好，那根据这个我在东航的朋友，对，昨天晚上跟我讲，他们已经找到了 flight data record，就是座舱记录器。找到了。录音带没有找到，目前还没找到，但是飞舱记录器已经找到了。那各位一定会觉得很奇怪，我们国内也发生过很多次啊，对，那为什么都是一个月或是一年之后？那他们为什么那么快呢？我要跟各位讲，跟各位报告，不管是前几天的这个幻象，或者是在早之前的 F-16，对，通常飞机失事之后，24小时之内，民航也是一样哦，24小时内你要有一个初报，这个初报就会送到民航局去，那军方的话，这个初报就会送到总司令办公室的桌上，那这个中间呢，只要有经手的参谋啊，就会讲话，这一讲就跑出来了。消息就出来了。同样的，我也是因为这个样得到这个消息了。这个飞行记录器呢？飞行记录器呢？我不是在这张图里面，它是在那个电子仪表里面。那已经损坏了。损坏之后呢，他们连夜把它修复。然后把它判读出来。真正的情况是怎么样呢？真的情况如何？真的情况是这样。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仪表。这是在正前方上面的。这叫做自动驾驶控制面板。当我们要做下降的时候，我们要先把高度调好。我下面有个高度我调，然后我把它拉出来。这叫 ARM on。备用。然后我再搞一个 attitude check。flight level change。你一按下去之后，飞机就会开始下降。飞机开始下降。照我设定的下降。飞机开始下降的时候呢，我们要看检查什么东西呢？我们要检查这个转速表有没有下降。转速板有下降，对不对？好，那如果它是自动油门，自动油门的话，自动油门它就会就会收回来。那我不晓得它的自动油门是哪一型的，因为 Airbus 最新型的 New，它是油门是不会动的，always climb 的位置，就是你只要起飞，跑到 climb 位置，然后
起飞 take off， 然后到达爬升高度的时候收到 command， 永远都不要动了。嗯，落地前呢，嗯，一把收完结束。所以每个机型的这个操作不一样，对，这不一样。所以737-800是不是这种机型，我不知道，但是没有关系，没有关系。那你就看嘛，你就看嘛。如果说它是这种固定油门的话，那么你就要检查这个到底转速下降没有。如果它不是，那它由它的油门自己会呜会说，你就好像一个隐形人在那边操纵，它会收油门。对，也就是说，自动化了吧？也就是说，他们没有做这个检查，没有检查做，所以你看一连串的疏忽，没有检查油门。有没有在动？转速有没有下降？对，然后又进了云，飞机变动作不知道。当飞机超过30度坡度的时候呢，飞机会叫。Bank angle。对，坡度可以弥补吧？对，它叫叫，它叫坡度。结果他们一看，哎，怎么搞了？他就去开始做弥补的动作。对，那弥补动作，你发现这个动作的时候，你要检查是什么造成的？是啊，是不是因为不对称的油门造成的？对，没有检查，我可以研判它是没有检查。所以呢，他就直接就动手了，动手去抓那个驾驶杆。是两次都没有检查的耶。我研判就是这个样子哦。我研判他就去抓那个驾驶杆，抓那个驾驶杆呢，这就叫解除 autopilot。有两种方式可以解除 autopilot。第一个、就是、本来是自动驾驶解除，他自己手动驾驶。对，你要用手动驾驶去改正它嘛。对，因为自动驾驶已经不帮你做改正了。那你就要按上那个驾驶杆上面的那个。对 ，autopilot 那个解除钮，解除，然后自己开，你一解除它就嘟嘟嘟三声，三声，然后你就可以用手动操作。对，第二种方式呢，就是你直接抓住驾驶杆，用力超过50磅的力量，那么就可以跨越驾驶杆。好，结果呢，你要做这个动作之前要做第一件事情，看看油门对不对，对，然后去把油门收到。你应该正常的、那個，他一直没看这个东西，对，一开始就忽略，第二次还是没检查。对，好，你这样子收完了之后呢，你把 autopilot 解掉之后呢，这个时候飞机就不会做极略偏转，结果呢，他没有看，所以油门两个油门还是不对称，对不对？对，好，飞机就变成这样子，更大，太恐怖了，更转了，一转变大，我们刚刚看那个云图，它在云里面，飞机变成这个样子，对，天哪，飞机变成这样子，他就慌了，他就带感。它一带感就变这个样子，就变垂直，就是我们看到的图，所以就这样砰下来，自由落体，就这样，哇，情况大概就是这样。可是教官，听起来这里面有一连串不可思议的失误，哎，是一个正常的飞行员，训练有素飞行员会做这样子，不断的忽略该检查的地方吗？是，就是为什么？我们听到这里觉得更不能理解为什么？太过轻松了，以为这是很 easy 的飞行，太轻忽了，太轻忽了，哎，这个这种事情也常常发生。所以说纪律很重要。OK， 好 ，OK， 好，谢谢这个教官哈，哇，这听了其实很难过哈，这个因为轻忽哈，丧失了百条人命，我们不晓得现在还在追查当中哈。好，我们另外来看哈，这个旧责，当然这个真相还在继续调查当中。现在另外一场的空中大战可能也开始开打了。没错，我们看到是因为这场空难的这个关系呢，家属目前呢，他们在这个广州的这个白云机场有记起了这个在那边悼念的这个会场。你看到其实上所有的民众呢，在那地方都真的非常的难过。如果是刚刚教官讲那个情况，真的是很冤枉。对，没错。那事实上这个。整个的事故事件来说的话，第一个时间来说，现在波音公司因为这次失事的是波音的这个飞机，所以波音公司已经跟这个跟中国方面申请说可能会到中国去。那因为这个发动机呢是属于这个美国的通用，还有这个法国的云峰集团他们在弄的，所以这两家公司也准备要去这个地方，这个进行一个勘验的这个状况。那因为这个空难发生，所以昨天晚上的这个波音的股价一度的下跌了6%，最后呢尾盘是有拉起来。最后是下跌了3.5%左右的一个数字，但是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现在大家对波音可能未来会更加的这个有点紧张，波音已经是很多状况了耶。对，因为它之前有曾经这个737 MAX 发生过意外，发生过事件停飞。那目前为止，这一次发生的事件是737 Next Generation， 它其实呢是比这个737 MAX 还要更老，因为它从1990年代就开始在执行飞行的这个状况。那因为呢，因为到737 MAX 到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中国都还没有批准复飞，那万一呢？这一次的这个737这个 Next Generation 也没办法复飞的。如果真的是短时间之内，中国可能在调查也没办法弄的时候，其实这个对波音呢可能会产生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危机，甚至737复飞的可能性又更低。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波音来说都不是营运的这个利多。那我们讲，事实上波音呢的确是走到了，因为疫情的影响，它的确也是受到非常大的这个重创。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波音的历年的这个盈利跟亏损的这个幅度。你看
过去其实波音的每一年的话，最好的时候曾经还有赚过100多亿美金。但是从2020年、2021年开始的，因为新冠肺炎的影响，你看它明显的转为这个亏损的这个局面，甚至连亏损局面还达到这个40几亿美金左右的一个数字。那不只是亏损到40几亿，它目前的最重要的问题是它整个负债，因为它其实呢，它负债目前的这个以这2021年的年中的时候，它负债是614亿，那其中有不少的债务是即将到期，所以我们看其实在这一波的这个疫情的过程里面，波音也被迫用这个减产啊、裁员来因应这个支出的这个部分，他甚至还卖掉1亿美金，卖掉了他的这个在西雅图的这个总部大楼，缓解他自己本身的这个。连总部大楼都出售，对，看情况多，所以你就知道其实真的压力是蛮大的。好，那我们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他有裁员嘛，他原本目前在手订单是不少，他在手订单有4200辆左右，但是因为裁员的关系，因为很多原本要这个交机的，那这些航空公司说啊，你不用交给我了，因为我也没办法去交机，我也没有这个需求，所以交机去年只有交机大约莫400左右，它全线产能满载的时候可以600-700，但是因为它裁员的关系，然后加上这个买方不愿意接机，所以只有400多辆。好，那为什么他一直认为说这一次会对他是重创？因为我们展望未来，像台湾呢，我们可能下半年就有开放旅行，全世界都已经有开放旅行，所以呢，预计说2023到2024年会恢复到疫情的水准嘛？那未来20年的客机需求是4.3万辆，那市场最高当然是美国，美国是9160辆，但是中国是8700辆。结果这一次，中国又摘掉了这个波音的飞机之后，中国会不会就说，那我以后就不要买你波音的这个飞机？那的确啦，这个对波音来说的确有点压力，因为为什么？因为中国他们自己呢在做所谓 C919 的这个中型的客机，他们目前已经开始在做了。这 C919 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它事实上之前已经试飞过。那他也说，官方的说法，你看，他从2022年今年要开始要这个所谓交货给大家。他们一直想自己国产化，所以中国你觉得有可能吗？因为很多零件还是被美国卡脖子。对，当然他们想要国产化，但是目前国产化的程度非常低，而且非常有意思的是说，他们原本第一个交机的就是东方航空。那也就是这一次可能是事故发生的航空公司，所以那虽然说了他们这一次号称是这个 C919 号称是国产的这个客机，但是你可以看到说，它除了雷达，还有机翼来自中国大陆本身，它其实很多重要的放发动机、起落架、驾驶舱的设计、模拟器都是来自美国、法国，还是要靠美国。对，所以特别是重点是什么？它的发动机，因为它的发动机是美国跟法国合作的这个 LEAP 的发动机，这个专利是在美国的通用，还有法国的这个赛峰集团的手中，也就是说，美国曾经有一度呢，用这个发动机不准出货到你中国去卡你 C919， 所以呢，那你就知道嘛，中国想要用 C919 去取代波音的某些部分的机型，那结果这一次呢，美国又波音又发生了坠机，中国当然是想要加快我 C919 的发展，但是呢，美国跟法国又会来卡你这个发动机，所以来跟大家讲嘛，这一场因为空难发生之后，导致这整个空中飞机的这个市场会不会出现一个变化？会，那我们就静观其变。航空霸主波音哦，现在也在这个生死存亡十字路口了。对，搞不好说他这次假设的这一次这个空难事件，他付出比较多的代价，那人家说你飞机设计有问题，那会不会波音出问题的时候，会不会是 C919 一个很好发展的这个机会？那我们就看下去这个。好，我们继续来看哈，国民党这个两岸关系哈，常常会被贴上这个亲共的标签哈，所以连胜文呢，他这个出来解释了，说了他的一些看法哈，他强调其实和平跟反战的理念就是普世的价值，国民党不能够改变哈，如果放弃了，那党干脆就解散。那么他也说到，在1996年的时候台海危机的时候哈，他说当时他是在美国读书，那么曾经跟教授说，如果共产党对台湾真的发射飞弹哈，那时候还有包括1995年闰八月这个书哈，大家看到觉得害怕的时候。那时候他会回到台湾跟家人在一起，不但他要回来，而且他要投下一票。那么当时他唯一牵挂的是家人就在台湾，他就是会回来拼死拼活。但他说他现在年纪不同了，状况不同，有小孩了，有在乎的人了，所以他考虑事情的时候已经跳脱了这些的血气方刚。如果再跟他同时代的人，也不可能如此的杀到底哦。这是连胜文的一个说法，当然他希望可以让外界不要认为说国民党就是亲共哈。他认为呢，大家应该都是来主张这个和平反战的一个立场哈。我想要黄律师你怎么解读？连胜文讲对了一半哈，就是说和平反战是普世价值，这个是不分朝野一致支持，而且是全球的价值。但是他
他的途径上面出了很大的问题，为什么会被贴上舔共或者是亲共的标签？他说以外交谈判取代军事对抗，这林胜文讲法嘛，以交流来达成双方的协议。在这次乌克兰战争里面，大家看得出很清楚，是乌克兰被侵略，第一个被破坏的就是所谓的协议。乌俄之间有没有签协议？有啊，明斯克协议签两次。俄罗斯当独裁者一翻脸，这个协议没有效。这个事情有没有发生在那个东亚地区？有哎、欸，为什么？之前的太阳花运动跟反送中事件里面有一个中英联合声明一直被搬出来。英国跟你说，当时你中国对我的承诺是香港回归你之后，你要给他自治，你要给他有一定的民主跟人权保障。结果你们翻脸不认人。英国的提出这样的时候，习近平独裁的国家怎么讲？我翻脸不认账。中英联合声明是历史文件，气到英国把伊丽莎白航母战斗群重返亚洲。为什么？军事实力要重新回来。大家有印象，在这段期间，这几年以来，如果不是中国片面去撕毁中英联合声明，英国的军队什么时候开到亚洲来？没有啊。为什么伊丽莎白航母战斗群要开到南海？那所以为什么应该说连胜文在这边讲对了一半，是和平反战确实是普世价值，但是你的手段上面是说啊，我现在军事上就不用了吗？难道你不用真正的备战？乌克兰给我们的经验是，你要完整的备战，抵抗侵略者，才会赢得世界文明世界的尊重，文明世界才会去支持你。但是在这里的时候，他跟你说和平反战，我们要用外交谈判取代军事对抗，用双方的协议。那国民党做这样的一个主张，乌克兰血淋的例子告诉你。中英联合声明血淋淋的例子告诉你，所以为什么连胜文在这边被贴上这个亲中或者舔共的标签，我认为一点都不意外。年轻人大概无法接受，跟你说啊，我们和平反战没有问题，和平反战是普世价值。你后面说啊，我们要去取代协议啊，然后我们现在不要用军事上面的发展，备战才能止战。跟国际民主社会的串联，才可能去遏制中国对台湾的侵略。OK， 和平反战是普世价值，因为他可能这个引起一些争议，就是说，他说现在不可能是喊到杀到底，那人就说，那是不是解读就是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情的话，直接投降，不用杀到底？我想问一下子哲，跟你怎么解读？没有了，从连胜文的话语中里面，坦白讲，从头到尾也没有提到，就是说就要投降了。就说这个什么，就放弃国军的战力等等，没有啦，不可能杀到底的意思是，对他认为就是说战争应该是最后的手段，那如果能用透过谈判，如果能用外交的途径，那最好，对不对？大家都知道战争的可怕嘛。你从乌俄战争，刚刚黄律师提到，就是说啊，你看这个什么很多协议也被破坏了的，是没错。可是你看最后乌俄之间要结束这场战争，还是得透过什么？看起来是得透过谈判，甚至很多的外交途径嘛，这个大家才是降低伤亡最好的方式嘛。那这个连胜文他也提到他一些这个心路历程啊，他一说年轻的时候要喊打喊杀到底，他 OK， 好，感觉是奉陪到底啊，对。可是他当他现在有小孩了，父母年纪也大了，在战争这一件事情上，他有另外一层思考。那我不认为就是说他要投降，我坦白讲，我也没看到说一定得投降。可是他认为就是说，是不是两岸求取和平稳定，或者说用其他方式，这个有一些共识，有一些沟通交流等等，可以取代这个战争。那坦白讲，我想这个反战也是大家普世的价值啦。但我坦白讲，简单讲，不求战。但一定不会战啊！这个我知道，绿营的常常在攻击这个国民党，好像舔共啊、亲共啊，不战争啊。我觉得没错，把你这句话说不求战，但是不畏战，这句话如果加进去，也是我今天不会被骂。好了，你这句话我觉得讲得很好啊，但是你要把这个态度拿出来。也是我今天之所以会被骂，黄律师，你是找你这句话。黄律师，你觉得823炮战是谁打的？不就是当时国民党政府打？我一说国民党面对战争，面对中华民国被侵略的时候，不会退缩的。国共谈判，但是战争一定是最后的手段、啊。在讲谈判，这个是很我说真的，包含现在很多这个什么，我们支持乌克兰哦，当然我也声援乌克兰。可是我说真的，我也看到最近有新闻有我们一些年轻人真的要上战场，要去那个跟俄国打仗嘞。可是我要说，真的有这样的勇气，毕竟还少数哦。那我觉得大家求取和平稳定，但是呢，最重要的原则不求战，但是也不畏战啊。OK， 我们求和平那也不求战，不畏战哈。那引起这么多的这个讨论，是因为这个谢志伟也在这个脸书上痛批说他有改变嘛？当年他说他是愿意一起拼死拼活啊，那说长大之后，他说现在年纪大了，有小孩什么什么点点点。那这谢志伟说，你是不是长大之后就是忘了回报这个台湾养育之恩呢？怎么就变了呢？我记得他好像也没当过兵，对不对？
他好像没有当过兵，但是我们不能说，对，我们不能因为有没有一个人有没有当过兵来啊评断他到底爱不爱国。但是话说回来，今天乌克兰发生这个战争，所有在乌克兰上战场这些人，难道家里都没有老父老母吗？难道家里都没有小朋友吗？没有办法，因为你国家发生战争，你国家面临到有外强来侵略你的时候，你能做的就是拿起枪杆，然后直接去应战，没有什么选择权利，你只有两种选择，第一个就是放下你的枪杆，然后跪地求饶，然后变成是投降。第二个选择就是，那你就是拿起枪杆，然后就站到一兵一卒，站到最后一刻。当然，没有人要发生战争，但是发生战争的时候，你能做的事情不是就是这样吗？乌克兰这么小的一个国家，但是它可以跟俄罗斯相抗衡，到现在为止已经到26、27天，而且持续会延长下去。那他们所验证是什么？就是发生战事的时候，你不要第一时间就讲说，哎呀，我们不要死人，我们不要死人，所以我们赶快投降。如果说乌克兰有这样所谓的一个绥靖派或者是投降派的话，其实我觉得乌克兰没有办法站到这一刻。那当然乌克兰现在也面临到确实有一些人声音已经出来了，因为俄罗斯现在无差别的一个炮轰轰炸一个情况之下，死伤越来越惨重，越来越多，已经有1000万人的乌克兰人逃离到其他国家变成难民。其实你只要稍微看一下，就是因为现在很多的外媒都还是在当地，你看一下，你看那个画面，你真的会很难过。有一个年轻人，我昨天才看到，他今年大概不到30岁，他逃到其他国家。然后呢 ，CNN 主播他问他说：“这场战争对你的最大改变是什么？”他说：“对我的最大改变是什么？就是我原本以为我人生最大的困扰就是没有办法找到一个好工作，我最想要的就是跟我朋友在 hang out， 然后我的父母怎么样？结果突然之间，我发现这些一切都不重要了。我发现这一切，我只要我的家人身体健康，我能活下去，其实这一切都不重要。所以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其实在一个强国侵略的情况之下，没有人要战争，但是你也没有太多选择。你能选择的其实就是捍卫自己的国家，然后不然你就是投降。”只有两个选择，所以我觉得连胜文他的从以前到现在他的一个处境，因为他不同意，他是想要帮这个国民党稍微这个标签拿下来，但似乎是有反效果啦，提油救火。对，提油救火，就是说他会觉得好像还有一个所谓的选择的空间，但事实上是没有。那如果说你要坚持自己是个中华民国独立的存在，你才有办法让其他外国人来声援我们，或者是说，欸，因为你们是不隶属的，所以你这是个侵略行为。如果你从头到尾说我们是同一个国家，那如果中国出兵来打台湾的话，其他国家会认为这是内政问题，那你就没有办法有一个名正言顺的理由可以介入。没有，会这要分两个部分啦，哦，在我们中华民国宪法里面，现在我们这个台澎金马叫什么？叫自由地区啊，就叫台湾地区。对岸是什么？是大陆地区啊，严格讲是一个国家没有错，可是在实质的政治上，在政治层面上，那当然是两个政治实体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存在，中华民国也存在嘛，对，主权或不隶属，但治权呢，对，各自独立。那我会说的确中华民国当然啊，是我们的护身符啊，这个绝对，这是底线红线，绝对不能踩的。那坦白讲，这个即便这个绿营老是爱批评过去这个什么国民党九二共识，可是不要忘记九二共识里面强调的一中各表，那一中是谁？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所以没有人，从来没有人要抛弃中华民国这个招牌，对啊，所以有我坦白讲这一点，大家要有共识啦。如果连中华民国，我不晓得这个民进党，习近平根本没共识啊，民进党根本不知道要不要一国两制台湾方案啊，九二共识的一国两制台湾方案。慧珍，我问你，那如果一中，你觉得美国认同吗？美国跟老共同原则，其实他们本来一中政策，啊，原则是不是？对，他们其实，但是那个一中跟中华人民共和国讲的一中是不同。连胜文应该自己把话讲得更明白了，我们花这么多时间在帮他解释，帮他讨论哈。所以我觉得子哲讲的比连胜文好了。其实你今天是来这被称赞的，连胜文很坏。好，我们另外来看哈，这个是美国哈印太司令部哈，这个角色非常重要。美国印太司令部的这个司令啊，阿奎利诺上将他说的哈，这个中共已经把有争议的这些南海岛屿中至少3个完全军事化了，这里面已经配了反舰跟防空导弹的系统、雷达，这个还有干扰设备，这些还有战斗机，这些通通都有了。那么中共以前说什么呢？中共曾经保证不会把这些争议的海域的这些人工岛改造成军事基地，那很明显这些已经是违背了，形成一个讽刺。那么这些行动，这个中共本来说只是展示这个军事实力，但是美方不这么认为，美方会在这些争议的地区主要的目标就是通过
过这些威慑，要来促进和平稳定，防止战争，让美国的盟友跟合作伙伴参与相关的项目。但是重点在这一句，如果这一切美国的努力呢，威慑是失败的，那么中国是违反承诺的，那他说了他第二个任务就出来了，他第二个任务是要做好战斗跟胜利的准备。好，印太司令会这么说是因为这个中国的动作实在太多了，除了军演之外还有星战喊话台译版，赶快投降吧，小生不杀，我们优待俘虏，赶快跟好吧，狗杀交猛杀，问有待俘虏，你们的防御体系已被瓦解，抵抗已毫无意义，你们的防御体系已被瓦解，抵抗已毫无意义。说实在是蛮严肃的话，让我觉得蛮搞笑。他刚讲台语吗？听不懂，听不懂，听不懂。号称是台语版的星战喊话，应该是这样讲，是说中国他确实可能也许在对台湾的认知作战或星战喊话上面有这样的用心，但是他这个版本真的是太差了，我们太烂了。平常公打野啦，喊话没有听阿伯一类公啥，所以这个部分很清楚。那刚才对应刚才印太司令部，就美军印太司令部的讲法。你看中国对台湾的步步进逼，或者他在南海上面的开始发展他的军事武力，美军的印太司令部，他其实这个印太司令部是很特别的，是说不论民主党的总统或共和党的总统，印太司令部对于印太战略是一样的强悍。那这样的强悍是，你看这个阿奎利诺，他的讲法是说，前面我当然是确保和平，我现在先发现我的征收机已经先看到你在这个南海，中国在南海开始有防空导弹啊，有反舰飞弹啊，有雷射，有干扰设备，有战斗机，他把你每一样军事武器都点名，代表我在这边掌握了很多，然后再骂你中国，你片面违反你的承诺，你当时南海仲裁的时候就跟你说这些东西这个不是你的，你还在这边发展军事武力，我美军这边掌握。他前面讲的是说我们当然要确保和平，但是如果我们万不得已我们要作战，而且是战胜，这个是印太司令部的霸气。这个都对应到乌克兰，当时在乌克兰战争发动时候，台湾有一个弃台论。当然，我们认为这是中国的认知作战，说啊，美军会弃台啊，美国会弃台。这个印太司令部里面这个第七舰队啊，这个驱逐舰开到台海，随后发出新闻稿讲什么？他说我们对印太承诺是坚定的。所以为什么我用军事实力告诉你，就是很清楚的是说，乌克兰战争在这个发生的时候。美军在这边是用军事实力，用特使团告诉你说，我们在这边的态度是很清楚。印太司令部的司令更清楚，他直接上将跟你讲说，我们如果要作战，我们是确保要胜利的。所以在这边我认为说，如果拿台湾跟乌克兰当时这个操作的类比来讲，其实应该是显不相当。另外一个是说，你要确保和平，只有备战，只有跟国际民主盟友串联，才可能够确保台湾的和平。OK， 子哥，我补充一下那个星战喊话，我自己也当过兵哦。我记得那时候还有星战喊话的课程呢、啊。我会说，如果要搞这个星战喊话，除了闽南语以外，比如客语也要啊，原住民也要，这个要多样化。你要喊话地点，那个话要让大家听得懂。对，而且要听得懂。哎，台语这是什么喊话、啊？台语我告练邓哈，哎呀，那个腔调跟台湾这个用法也好，感觉听得更火大，更不港腔。你在那听他讲，怕会误解啦，你知道吗？再来，我要讲哈，这个印太司令哈讲这个话，我觉得不意外啦哈。当然，美国对于南海，他们最重视事实上是航行自由的利益啦。没有发生过这样的战役啦哈。可是你要信心喊话，一定会战胜，这可以理解啦哈。那可是我要讲的就是说，这就南海部分哦，事实上。坦白讲，当这个有人估计在南海有110亿桶的石油，那个利益很大的哦，包含呢还有什么渔业，一年有220亿美元哦。那坦白讲，这个伸索国很多哦，包含我们中华民国，包含大陆、菲律宾、汶莱、马来西亚都有。那对于美国而言，坦白讲，他也不在那边捕鱼，石油他大概也分不到，所以他对于一个这个印太的安全，或者说在南海的区域，其实他最关心的是安全稳定，或者说是什么航行啊？因为有太多船只要经过，有多少船只？大概一年有5.3兆的货品，我讲的是美元哦，经过这个南海，所以太重要了哈。那所以说我认为这个印太司令这个上将讲这样的话哈，可以理解啦，而且是很强硬的态度，他没有求胜的准备。可是我倒没有听到，就是说他的方式是什么，就是他到底要怎么样战胜哦啊。当然，我觉得这个对于这个老共给他们一些威吓啊等等是有用啦哈。可是真正实际的战争，那我不晓得是不是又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你觉得只是喊一喊？
不是，他一定要信心喊话了。OK， 好，我们另外来看哈，这个赵少康这边哈，现在的动作哈，有人说他叫做双北活棋，已经有下一步的盘算了，是这样子吗？这个接下来哈，年底九合一的这个选举，国民党到底谁来担纲当这个辅选的领头羊哈，牵动整个大选的布局？那么现在蒋万安备战台北市长，被绿白夹杀，声势低迷，反而是这个人气持续走高的新北市长侯友宜积极在思考跨区辅选哈。这是周刊的报道，那被解读是他力图在修补跟各派系之间的关系。那么党内现在共他就直攻总统大卫的声浪也再度浮现哈。那么赵家班的人马现在传出来的话是什么呢？说虽然不满意侯友宜过去四年来在这个包括这个四大公投灯的议题上的这些表现哈，但是呢，近来呢，他跟双北青年议员参选人合体哦，也包括了侯家军的人马，那看起来就是要成为这个蓝军的新辅选天王哈。那部分这个挺赵的人士说呢，现在浮现就拱他来接班新北市长的念头哈，那或者是呢，还有另外一个棋哈，哇塞，应该多好用哈，取代蒋万安参选台北市长哈，那么积极劝他哈，这个出马哈，成为蓝军的一个活棋哈。好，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安排可能性可行性有多大呢？黄律师。应该说赵少康在这一段期间所谓的战斗蓝声量最确实很大，那他其实对深蓝是有吸引力的，为什么？因为他当然一方面他媒体上的优势，另外一方面是他其实讲的话都是深蓝要听的，包括之前乌克兰战争发生的时候，他的脸书讲说啊，小国不要刺激大国，那社会当然不接受啊，主播也狂批啊，那社会不接受，但是深蓝觉得我很赞同啊，我很喜欢这个这样的论调，所以他在深蓝里面是有号召力，但是他今天出现这个新闻，他当然发生两一石二鸟，就是他个人声量很大，但是一石二鸟。第一个是说，蒋万安在台北市，其实过去这段从一月到三月期间，那个民调是路往下走，掉了七个百分点。蒋万安什么事情都没做，掉了七个百分点。然后黄珊珊从就缺什么事都没做，从不到两成，从不到两成拉到现在两成五。所以这段期间的民调看得出黄珊珊往上走，然后蒋万安往下走。那这样的一个情况，深蓝会焦虑啊。深蓝会焦虑，觉得说那是不是蒋万安在这边走不下去了？所以这一则新闻出来之后，我想大家又去嘟赵少康的麦。那赵少康当然讲说啊，那个蒋万安是很好的人才，还是四两拨千斤，但是他没有去否认说我未来有没有可能换蒋嘛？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对蒋万来讲是压力。另外一个是什么？对侯友宜来说是一定的。我认为更大的压力是什么？我今天讲了，我可能如果我在新北这边辅选，然后有可能是侯友宜要直攻大位，那侯友宜现在要做什么事情？被逼的提早表态嘛。也就是说，我今天如果你今天不选了，那我来帮你选，我让你长大位。但是侯友宜现在到目前为止，你看昨天的民调，最新的民调，侯友宜是全部六都里面第一名，九成的满意度，这个是非常吓人的一个数字啊。那所以侯友宜在蓝军里面，他现在虽然外观上是共主，对深蓝来讲。侯友宜在四大公投的表态，深蓝不接受嘛？侯友宜在朱立伦要找他来做这个提名委员会，他也不接受，所以深蓝是不喜欢他的。今天赵少康要去对他说：“那你表态。”那侯友宜怎么接招？好了，我觉得换蒋这是假议题啦。赵少康很强，但是他选台北市长，我刚才说了一下，已经二十八年前了，他不会二十八年后又要来选台北市长？其实他今天没有否认啊，他这个东西其实是故意要杀侯友宜。我觉得是蓝营有人故意要杀侯友宜，觉得说，哎，你侯友宜声势最高，那你赶快去选总统。那根本是故意拱他变韩国瑜第二嘛，